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6月13号的这个法人最前线的节目齁。那台股今天是一个重挫的一个局面。那因为什么呢？因为美国 CPI 狂升啊齁，升到 8.6%。那原本呢在两个月前齁，一个月前大家认为说齁，这个通膨见顶齁，从4月份 8.5 到5月份 8.3。那可能会有一个陆陆续续往下的一个动作，结果没有齁，这个再来到 8.6, 代表说这个美国通膨就还没有结束哦。那到底这个地方来讲的话，股市再怎么看呢？我们看一下哈，以目前的一个道琼来讲的话，是一个重挫的局面，对不对？我讲过哈，当这个殖利率往上升的过程当中哦，这个我想在之前上礼拜跟先前都提醒大家，当殖利率往上升的过程当中，电子股哦，科技股的部分是一个你必须要避开的方向。除了这个道琼之外，你看一下哈，2330台积电，好，有没有？继续走弱嘛，好，继续是一个缺口往下，带缺口哦，这个跌破各均线，然后看股王哈，6415的 CDKY 有没有？继续往下，所以呢，这边有两个方向你要避开的部分。我有讲过哈，在殖利率往上走升的过程当中，有两个方向是你一定要避开。第一个呢，全资股哦，这个台积电也好。2603的长荣也罢喔，这个都是一个持续往下。而且现在美国不是说要打压运价吗喔，要立法打压运价，所以航运股我认为喔，短线会有压力喔，这是目前的一个状况。那科技股的部分呢喔，这个台积电啊，联电等等喔，你看2303联电也是都差不多喔，大致上都是维持一个相对弱势的一个局面。所以说在一个未来预期升息将紧缩喔，这个比较升息预期将增加，像现在巴克莱投顾喊到这个6月份下礼拜，就这个礼拜了，这礼拜四的凌晨要知道结果齁，大概一次升3码齁，这是目前喊最高的部分，但预期还是升2码啦，但是可能这个往后齁，像6月份7月份各升2码，可能9月份大家还记得吗？前面一波反弹不是说9月份可能会暂缓升息吗？就没有，现在看起来齁，这个情况是不太可能的。我认为6月份升，7月份、9月份可能再升齁，看到时候通膨的一个情况会怎么样。那当然重点还是在油价齁，油价什么时候能够下来齁，所以说在这个位置来说的话，我认为选股非常重要。那你要怎么操作呢齁，这个台股怎么办？完全看空吗齁，你先跟上钱老师。老师在上个礼拜的台股擂台赛，对不对？做冠军齁。上个礼拜你看上个礼拜我们做什么？长城嘛，隐威嘛。国泰20年美债反一嘛，元大20年美债反一嘛，对不对？纳斯达克反一。那说老师你这礼拜怎么没有做呢，对不对？因为我认为齁，大家知道这个行情打下来之后，最大的利空不会等到礼拜三礼拜四，应该就是今天。所以今天台股跌300多点400点，我认为反而是一个你拉回要好好找股票的一个时刻。你看我们这礼拜选股哦齁，一样有长城，对不对？持续看好。然后一样谁？隐威嘛，今天稍微震荡了一下哦。亚德克、上影，我认为工具机虽然今天拉回，但是它是台币贬值受惠股，因为外销嘛。哦，那另外呢，像台半跟胡联哦，这是我目前选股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为什么说不是说跌三四百点就不能买股票哦？哦，我想选股才最重要。你要怎么选？你要跟上哦，这个选股冠军嘛，对不对？冠军的选股哦，你看。8097哦，长城有没有？还可以啦齁，目前还算相对抗跌，有没有？今天大盘跌三四百点呢，还能够抗跌呢，对不对？那再看一下车用的部分 ,5425, 台半有没有？开低拉高，现在涨 1% 哦，有没有看到？涨 1% 哦，对不对？哦，涨这个样子。所以我目前选股方向，第一个本益比低的。第二个呢，位阶比较低的部分，我想这就是一个目前我们选股方向。好，那你再看美国 CPI 升到 8.6, 哦，难道这个行情就崩盘了吗？你看今天好像是啦，但是我认为这个位置齁，应该在下个月或下下个月的 CPI 公布应该就往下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可以注意到齁，除了这个 CPI 公布之外齁，这个密西根所公布的这个消费者信心指数降到50点多，历史上最低。那代表说齁，当大家都不消费的时候，那这个价格会往下掉。你看嘛，当大家勇于消费的时候，价格往上升嘛。当大家都不消费的时候，价格往下掉。所以我认为呢，这个地方有需要非常悲观吗？
哦，我像我在上礼拜、上上礼拜，我跟你讲说，哎，我可能要保守一点，对不对？我们会包含像我选股比赛选反向 ETF。那事实上呢，老师的会员持股也有反向 ETF， 我们今天早上把它出脱掉了。好，就这个重点。所以我觉得你的资产配置、你的选股方向，是由我来帮你去做量身定做。这就是一个分析师齁，不是只是喊股票喊股票，对不对？那没有用嘛，你要贴合到国际上的一个局势。那我认为齁，从两个数据，第一个我们大概明天的一个资料吧，看能把它补上来齁，这个是五月份齁，上礼拜所公布的，上礼拜五所公布的这个 CPI8.6， 对不对？我认为可能下个月、下下个月它就要往下掉了，因为很简单齁，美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开始在急剧的下降齁，这是一个重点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虽然9月升息几率大增，那到时候会不会升那么多？目前有升到说齁，9月要升2码到3码。齁，9月哦 ,6 月升2码 ,7 月升2码 ,9 月说要再升2码，我认为可能不见得会这么严峻齁。所以说以今天来看的话，市场开始去做一个反应齁，包括像最近来讲的话，美股的部分，你看道琼，左边道琼，右边科技股的部分，纳斯达克，对不对？几乎来到前低附近。会不会再继续往下破底，还是说它这个地方会产生一个剧烈的横盘震荡？我觉得也先不用管那么多。大家知道齁，这边来讲的话，你要避开的方向是什么？第一个，全指股齁，因为外资会卖。美元强势，台币就贬嘛。台币贬来讲的话，外资就会卖。所以说齁，全指股的部分齁，包含像是台积联电啦，这个航运股啦，金融股都是一样。只要是外资比重，外资的这个持股的一个张数比较多的部分，你要先跑齁，先卖。这个后续可能最多是一个 L 型啦齁，它可能就算你说觉得落底，它可能要盘整一段时间之后再往上。那我认为齁，全指股你要避开。但是呢齁，一些个别题材股来讲的话就不太一定齁，当然大盘目前还是续落嘛齁，这个目前来讲的话往下去回测在16000点附近的关卡到底会不会守呢，我们就拭目以待。但是我就跟他讲啊，在之前我就跟他讲说，我们这边的选股方向我的目的齁，是找到对的标的让大家能够进来。那怎么样找到对标的呢？就是说大盘虽然跌没有错，那我避开跟大盘相关的部分，哪些指标股会往上走齁，比如说你看我们选的几张股票，对不对？台半齁，8097的长城有没有，不续强嘛，6605的地保有没有，还涨欸，对不对？1522 TVC， 这讲过的股票啊，好，那是有些拉回 ,2049, 没错，现在拉回，对不对？现在拉回是买点还是卖点？好，我可能做错没有错，但是我反正目前还没有到一个反转的形态嘛。我认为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可以去做留意。那另外像之前讲过8078这个东哥游艇，那最近震荡那也是一样嘛。我们早先卖掉，你看现在开始出现震荡。所以说齁，这个位置来说的话，我们大概着眼在一个短波段行情。那你说之前你没有卖的部分呢，像3532台盛科也还好嘛，那它就是一个下跌的盘整的局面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块来讲的话，你就要考量哦，有些股票你是要等拉回哦，但有些股票是现在就可以进去的哦。所以我认为在这个位置来讲的话，还是一样提醒大家好，不要因为这个盘势哦，你就受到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。那我认为这边的一个重点哦，你看美元的一个状况，未来趋势大家搞清楚齁，下面这个图表是美元。美元会走强齁。因为CPI 往上升，起码在这一两周里面，美元指数我认为会一直在高，它会续强或一直高档。所以说当美元在走强的时候，台币就续贬嘛。这是目前的一个情况，对不对？那台币大家思考一下齁，台币续贬是不是外资卖？那重点是好，外资卖股市跌，你就非常看空吗？不见得。哦，我不是这样讲，有些股票这个样子。外资没有卖。外资没有说外资要卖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要怎么样呢？你要避开，我们像我们一样，我们是避开外资要卖的股票。哦，避开外资会卖的股票。那买谁呢？哦，买进去个别族群产业往上走的标的。哦，个别产业个别个股它是一个往上走的标的。我就给大家看，你看今天什么股票会涨哦，5425台半有没有，车用的部分。我就跟他讲车用有两个大利多。第一个呢美国的汽车补库存行情不会马上补嘛，我之前给大家看那个美国汽车库存在历史新低啊。所以说这边来讲的话，汽车补库存
对不对？会引动这个产业往上走。那第二个呢，中国的汽车补贴，所以中国相关的汽车啊、哦，我认为会起来，而且它不限于新能源车哦，连这种三十万人民币以下的那种燃油车都会涨哦。所以这边来讲的话，包括像车电哦，汽车电子，汽车零组件，我认为都是有机会。所以说这边来讲的话，请大家要注意到哦，这边很重要的选股。那再来就是你看一下台半这种股票，是不是相对低位接？相对低位接就能够抗震嘛，这是个重点呢、啊。你买在相对高档，你就不容易赚钱嘛。可是你买在相对低位接呢，就容易抗跌嘛。那你又是买这种基本面好的股票，而且是个别产业哦，汽车产业往上去做一个走升，那我认为是有机会的。所以说这个位置来讲的话，台股跌300-400点呢、欸，哇，怎么办？对不对？哈、哦，我要跟大家讲，开始要留意机会了。拉回找到一个切入机会哦，哪些不是全部哦，说不定未来大盘继续往下震荡哦，哦，我觉得这是一个趋势哦，或许大盘未来走出一个往下走的长期，这跟我们没有影响哦。好、哦，我的目的是怎么样呢？用利空来测试族群，用利空来测试股票，哪些股票拉回你可以介入的部分，我想这边来讲的话非常重要，好不好？那像是这个哦，我们讲很久的，对不对啊、哦？长城嘛。你说老师涨那么多，我跟你讲它很便宜，为什么？因为齁，今年长城预估赚10块钱，本益比还不到10倍，对不对？那你说像是一些网通族群来讲的话，本益比都14-15倍左右，那现在的长城好90块左右嘛齁，本益比9倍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这个族群里面它的本益比都在14-15倍来讲的话，是不是有一个补涨空间？它现在太便宜。所以说，你说为什么股价我们最近所挑的股票都，诶，老师都不太跌呢、欸？有跌没有错，有些跌不深。哦，逻辑很简单嘛，我要么找怎么样，本益比低的，哦，要么找这个股价的位置相对低的。那重点有个重点哦，这个产业，哦，我们现在所挑的部分，像光通讯，我们就挑了一档长城嘛。像光讯，其实我认为光讯其实第一个复苏了，第二个还是一个外销概念的部分，哦，所以受惠台币贬值。这个后续齁、哦、这个财报慢慢出来之后，大家就会看到这样的结果。那第三个呢，汽车相关的部分。车用电子汽车零组件我认为都有机会。那这个我来说的话，有机会未来齁、哦、走出自己往上的道路。这是我们要的啊。齁、哦、现在行情里面不好做，你不是说好像大多头里面，对不对？大多头的行情里面人人都股神啊。齁、哦、你知道这种这个 PPT 里面还是哪边很多那种股神，对不对齁、哦，因为买什么都会赚，你只要放了都会赚。可现在不太一样，现在行情是一个往下的结构，所以说齁、哦、更看重在产业面齁、哦、产业是往上增长的，哪些产业是有别于外在环境。我举例子嘛齁、哦、外在环境有关的谁，像电子，像金融，对不对齁、哦、它是跟外在环境有关，像航运也是一样，跟外在的景气是有相关的部分。可是未来可能景气往下啊，为什么？你看那个 CPI 大升哦，美国的消费缩手，哦，消费者物价指数开始，哦，这个 CPI 大升嘛，消费者信心指数，哦，开始往下降。很明显，可能在未来一段时间，你会看到库存增加，哦，这个企业的财报就不好，可能个股就由盈转亏这种情况。可是这种情况哈、哦，会比较发生在景气循环股里面。可是如果说我们今天是找一个景气跟外面是不相关的，走自己往上道路，那有没有机会？那就有机会嘛。所以说这边来讲的话，选股很重要哦，哦，不是乱选哦，你要选到那种跟个别产业无关的哦，就个别产业来讲的话，跟大盘无关的部分比较有机会。那我们这边一样推活动哦，199吃大饱哦，你有兴趣的部分，你想跟钱老师操作，我想我在过去一段时间，我是不是跟你讲过，大盘涨也好，大盘跌也好，我都是找怎么样，找个别族群会往上的标的，或者是低档往上的标的，带着大家去做操作。所以说这边啊，一来行情跌没有错，我们优惠活动补贴大家，好不好？199吃到饱，就是行情跌嘛，我知道你手上都有套牢股票，对不对？那没有关系，我们透过这个成本的这个优惠啦，希望让大家能够用一个比较低的成本来跟我做哦。听说是到明年2月，是不是？我可能大家问一下，我不是很清楚。那你怎么问呢？你可以来电23219933，你就直接问什么是199吃到饱。那第二个，你在法人最前线啊、哦，这个 Telegram 的部分你去加入，或是 Line 那个 Line 的部分啊、哦，你去加啊、哦、@GO16899 哦，你上面有表单，你去询问啊、哦，你就填写表单，会有我们的服务人员跟你做接洽。那这样来讲的话哈、哦，
我们希望大家是怎么样，用一个比较低的价位、哦、低的成本来跟我操作，起码 我在这段行情里面不断避开风险，而且还让带大家，你看4月份做泰博，对，防疫，5月份上旬做什么，做台盛科、哦、5月份下旬做什么，做汽车零组件，那现在呢6月份你说行情，老师行情跌，我跟他讲、哦、行情今天跌跟我会员没有关系，我说总损益没有太大影响。哦，你这老今天跌400点是会员跌赔翻的，不是哦。我们会员在今天没有什么输赢哦。哦，没有什么赔钱，赶快赚钱。然后说这边来讲的话就要留意齁、哦。我认为找到对的标的最重要。那你要怎么做呢？哦，不是乱枪打鸟哦，我的股票很少，像股票三档而已哦。哦，找到对的股票。那明天呢一样嘛，哦，礼拜五公布 CPI 很差，对不对？那重点还是行情。这边我们所看的部分包含像是哦，这个汽车零组件跟车用电子的部分，光通讯哦，工具机，我认为这个区块是有机会的。但指标股看谁？长城上影嘛，上影今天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上影 ,2049, 涨了就不跟他讲哦，人家跌对不对？跌代表行情结束吗？哦，我们看，其实就是为什么跟大家讲说你要看产业去做往上操作，理由很简单嘛。当行情在震荡的时候，什么理由能够让我们哦决定要继续报？还是要选择停损，那就是跟产业基本面，如果工具机的基本面是往上增加，那是不是我就续报，对不对？报到反映基本面，那如果说工具机的反应基本面、欸、可能有变化，开始不动了，或是、这个筹码变乱了，我们是选择退出。所以我不是每次都做对哦，我可能做错啊，但是我总是对的时候赚比较多嘛，错的时候赚比较少嘛，然后再就是带大家避开风险嘛，就这样子。你看像是8097有没有，前面那一根这根黑棒有没有吓到你？ 9.3 杀到好像那天好像跌停板吧，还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后来一路往上走。这个就反映基本面。所以在这个位置来讲的话，请大家务必留意齁。我想行情虽然说震荡非常剧烈，但是也不是完全不能操作的一个时刻。那重点是你有没有做对方向，你有没有判断出对的方向，避开该避的股票，然后做个别往上提的标的。好，那我今天分享到这个地方，谢谢大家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你想赚钱吗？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18位专家提供最快最多样的看法，从每天早上10点半到晚上10点，每30分钟就有一档最新影音上架。你还在等什么？下个不好就是你。